观众朋友们，大力百 F 武力风黄金拳王争霸赛走进安徽淮北站的比赛，新人王七中年级比赛开始了，这是第二场了。第一场是这个大东祥搏击俱乐部的这个吴亚飞战胜了这个吴雪松，进入了决赛。那么这是第二场，红方是来自辽宁创新俱乐部的吴思汉，而蓝方是来自顺远搏击俱乐部的张怒斌。就看这两位谁胜，谁胜了将进入这个决赛啊，就要对这个胡亚飞了。你别看这个红方这个吴思汉也是第一次来到我们武林风的擂台，但在场面上要比那个谁吴雪松打得要积极一些啊。红方就是吴思汉，但从双方力量对比，这个蓝方选手要张仲斌啊，力量要比吴思汉要强，是吧？打法更积极一些，硬啊，力量大。对，这个红方的身高啊要高出一大块啊，其实对付这个高的这个选手不好打。因为刚才这个南方啊，因为老是打不到，跳起来啊，现在这个红方这个吴思汉呢，有点被这个张仲斌的气场压制住了，一个对方力量大，这个气场压住了。现在这吴思汉不敢出动作，是吧？刚开局的时候还是不错的，你现在已经被压制住了，对，就不敢打动作。他现在也找机会，。应该这个红方的拳应该挺好。我刚说完啊，红方的拳应该是很有力的。这时候拽什么呀？就是这个吴思，就是那个谁，张仲斌刚这个转身边拳的摆拳的时候，就转身的边拳，没调整好，没调整好，自己穿红裆被这吴思汉连续的攻击，抓了个机会，抓住机会，这个比较有意思。所以说这个时候这个看看这个。张仲斌啊，吴思汉能不能抓住这个机会啊？对，要受重击了。这个时候是，不过我们看张仲斌这是恢复挺快的，恢复挺快的。我觉得一瞬间的事，一瞬间啊，因为我觉得这个谁啊，虽然说一瞬间，但是那个这个吴思汉他的拳，如果说再有连续的这种重击的话，就很麻烦了。啊，又来了。这个后手重拳那个杀伤力，杀力很大啊！他个高，从上往下打，倒计时最后的十秒钟，哇！他的拳也长是吧？拳也长，他的距离够得也远，所以说今天对这个谁，这个张东斌来说，这个后手拳啊，一定要注意。所以说这个给他一个休息的机会啊！他走向这个，再回去走向拳台的时候，他的腿已经在打软了。对，所以说第二局，看一下第二局，通过这个局间的休息，看这个张东斌能不能这个。逆转逆袭啊，现在是一个非常一个时尚的一个词叫逆袭，看看能不能逆袭。林峰环球拳王争霸赛走进安徽淮北站的男子新人王七中年级的比赛第二场，红方吴思汉同这个蓝方张仲斌的第二局比赛开始了。在第一局比赛里面，实际上这个蓝方张仲斌是当时占优的，只是自己的一个战术的安排，就我转身一个边拳也打空了，没打准打空，被这吴思汉抓住机会。一个连击，最后给那谁打了低地撞了，都秒了。对，所以说这个在场上的一瞬间啊，就可能发生这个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们场的裁判这个马涛给这个张东斌说，在我们武林风比赛里面是不允许你用
主动的这种说抱摔不行，主动半摔不行，你可以进腿摔可以。对对。啊、不能有主动的摔法这种一折动作。对，这是我们的规则。规则，所以马涛就用口头警告了这个张宗民。但刚才想一个小的，我们说那个中国式的摔动叫拐隔阂，隔阂的腿。对。不把灵魂左右，不把灵魂在左右动边，左右三个月，左右三个月打拳，不把左右。现在双方都这样的移动都不敢出动的，第一都拼得太凶了，应该是拼太凶了。这个说因为这个吴思翰刚才有重拳，所以说这个张宗民也不敢进了，因为他也担心他的重拳啊。现在那个是张宗民和第一局发生一种变化，就是说我在找你机会，我打反击，我找你机会，我不主动出近看，等你出动作了，啊，啊，他现在你看张宗民在等你吴三也出动作，让你先出，你看等要我要不出，他和第一局完全发生一种变化，不一样啊，不一样，到中级之后心理上有变化，战术上也有这个变化，因为刚才这个张宗民他的现在这个低头躲闪比较多了。投低点因为节奏还是比前一局还是稍微慢了下来啊。这时候我觉得吴思翰在对方张宗民发生一种变化，就是我打反击的时候，这时候你要好，你不要好退，要顶着顶，因为你身材比对方高出有10公分还多呢，你身高臂长，向上先顶点他是吧，让你出动，但一出动你就碰到又有救了，你看是吧，这样就会打越打越被动。我觉得应该打一打这个左右直，啊，左右直，因为他的身高啊，打左右直拳是很有效果的啊。左右直接勾拳，三拳是很有效果的。一般你打左右直之后啊，这个谁张宗民他就会有一个下意识的低头，啊，你打完左右直的时候打一个勾拳，或者打左右直立马换成勾拳，效果很好。你看啊，他刚才一打左右直就一个低头。东边往前压，知道吗？第二局比赛结束了。这第二局其实两位选手都动作比第一局少多了。少多了。对，这个少多的原因，首先是蓝方现在张宗民发生了变化，战术上差点，不像第一局，我让你先出动作，我看完之后我再直接的打。他采取一种策略，我觉得第三局应该再打一打。我觉得特别是这个谁啊，这个吴思翰很厉害，前面有这种明显的优势，第二局他反而输了。是啊，我觉得第三局应该再打一打，因为他的臂展很长，他的拳还是很有优势。摆中腿再摆，或者摆完了后控制，加手拿高，你一律再打手拿高，他先没动作，要么你等。观众朋友们，武林风黄宗翔正在新人王啊，新人王！第二场吴思翰从张宗民第三局开始，说的没错吧？啊，这个经过第二局的调整，第三局两个人估计都上来要拼一会儿啊。对，那只是开局拼了一下，又开始调整。现在我觉得现在这个吴思翰要赶紧顶。虽然你力量不如张宗民，力量上的不如对手，但是你身高臂长，你后手拳的这种杀伤还是很大的。而且那拳法并不是打一打这种清晰的，对啊，这种这个组合的拳法，拳腿的这种组合非常清晰的，啊，非常这个准确的。今天那个吴思翰，你看他这么好的身体团，在这个比赛里面显得有点被动，打比赛就尽量干主动，我觉得心理上有点怕。对，我觉得这还是在一个心态上的一个调整啊。这是第一局多好的机会啊，都没有把握住。他现在是打不进来，现在就算打不进来，啊，被这个张宗民牵着走。对对对，这种牵着是我该进攻的时候，现在吴思翰是被动的出动，被动的。他是被压到没有办法了才出，是吧？所以说被迫出动作。被迫出动了之后，这个时候就很危险，困难很大啊。反过来说，我假如你是有意识的，我想被迫出动的话，那么我要出动的时候一定要坚决，要坚决啊，然后呢要有目的性的啊。你看，
护齿啊，护齿被打掉了。其实这个吴思汉的拳啊，虽然在这种两个人在这种你来我往当中啊，其实吴思汉的拳还是占了很大的优势，因为他的主要的路线还是比较清晰，因为他臂展长，啊，路线还是非常好，臂展长，所以说距离还是比较长，所以说刚才一个重击，其实这个护齿是打掉了。对，如果在比赛里面因为是体能出现问题的话，有意识吐护齿的话，那么我们场上裁判对你的进行劝告。如果第二次出现，到第三次要警告，要被扣飞了，扣飞了啊！这就是对这个比赛是消极的。嗯，停手。今天你看张东明的连续进攻左右之拳是吧？对。今天是张东明的，他主要靠左右直拳，左右直拳，他就没有摆拳，也没有说上勾，并不多。啊，对。他这是他有力量，就有力量基础之后，他才用这种上勾。啊，对。这个张东明打的还是很顽强的，顽强啊！他这打法非常好，他在积极的争取。还进攻十秒钟，组合行动兵，不要一拳，不要一拳打死他，组合，推开了，不要跟他动，推开了，推开了，不要再做拳了，兄弟，不要再做拳了。确实体能上下降了，最后两个人体能都消耗的差不多了。当然，我感觉今天这个吴思汉的这个就是来自辽宁创新俱乐部这个小伙，你打的精神忙。有那么好的身体条件，他实际有一定的技术基础，只是他在今天比赛里面被张栋斌的这个力量、这种硬朗的打法所压制住了。下面宣布比赛结果：70公斤级新人王半决赛第二场，一号裁判员28比28，二号裁判员28比28，三号裁判员28比28，平局加赛一局。观众朋友们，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淮北站的比赛啊，安徽淮北站的比赛，男子新人王70公斤级第二场，红方吴思汉和蓝方张栋斌的加赛局，就第四局开始了。双方在前三局比赛里面战成28比28。为什么出现这种比分？就是在第一局比赛里面，红方吴思汉曾经重击了这个张栋斌，被强夺要扣出两分。扣两分。尽管第二局和第三局张栋斌扳回来了，但是场比分是28比28，因为我们采用扣分制嘛，所以出现三个裁判打出来28比28的这个平局，就要加赛局。对，所以说。整个场面上看起来，这个虽然说这个张东明显得有优势，但是被扣了两分之后，刚好两个人又打平了，又扯平了啊，所以说才有第四局的这种比赛。第四局的比赛这样的话，对这个刚才比出来的这个胡亚飞，很有力啊，非常有力，因为他打了三局，这是打了四局嘛。对，从体能上来说，肯定是打四局的选手体能不足。对，我觉得还是要。虽然说他们要准备后面的一场比赛，但是这一场还是要咬牙顶下来，因为你没有这一场的胜利，所以说你就没有后面一场的比赛，所以还是要咬牙顶。这时候张东斌要更加坚决了，因为你第二局第三局都赢，虽然第一局你被强撸过，但是你第二局第三局搬回来打成28比28，那么第四局给我这种机会了，我要拿这场比赛，要更加的主动啊，所以说要咬牙顶上去。对啊，而这个红方选手呢，吴思汉在第一局优势那么好的情况下，第二局第三局全输了，这是第四局顶上去打平了吧，这时候对他来说你更应该珍惜了，是吧？如果你都不敢再出动作，就彻底就离开。对，这时候靠什么？就咬牙了，牙子就是靠这种意志品质了啊！因为两个人双方那种体能下降都很大，包括第三局的时候，其实这也正是武林风所，我们 WF 所这个传递的一种精神和正能量啊。这种的就是说人的这种体能啊，到了一种极限，再去怎么去顶上来，又拉到一种极限。我觉得这种在运动员在场的这种感受啊，非常这个过程非常是很痛苦，但是下来之后啊，将会是很舒服。对啊，很。你看打到现在来看，你看现在这个吴算就完全没动了啊。第四局刚开局还挺好，你要当他打进来，你看就是等啊，又延续他第二局和第三局那种被动的局面啊，不敢出动的。对。
因为你打到现在啊，就是两个人的体能下降，都很大的话，其实很简单啊，打一打单击的重击。抢一下，抢一点。啊，比赛终于结束了。决胜局是一局定胜负，这场比赛的评判标准是，如果双方都没有犯规或者是重击被扣分的情况下，那么就是进攻主动者获胜，如果双方进攻都主动，那就是技术全面者获胜。不会出平局，要是出平局的话，我们现场请位观众上来打一场。下面宣布决胜局评判结果，比赛结果，蓝方胜。